我们每次吃自助餐啊，必亏，真的真的每次都必亏，就每天不就每次吃啊，只能吃一点点，然后看上去我们都个子大个，对吧？能吃很多，能把老板能教育一下老板，但每次都被老板教育了，这真的，这个所以吃东西的时候啊，大家也要注意，不要觉得自己多牛逼，对吧？我见过牛逼的人多了，真的。 大家好，我小胖。这个潜水我们都玩了是吧？我们要吃顿好的。这个跟着教练啊，跟着几个学员，然后我们一起到了中天这地方吃饭。这地方就在中天里维拉的后面，也是一家比较有名的一个网红的一个海鲜自助吧。然后它又有摩个，它又有烤虾。上次我给大家推荐的那家呢，中天那家呢，只有烤虾，但是没有摩个它的。那么这家呢，相对来说摩个它跟烤虾都有。那么其实这个地方还是偏游客的啦。那怎么说呢？ 就是呃，那毕竟其他的小伙伴，人家也是个游客，对吧？然后教练呢，平时也都在基本上是在浅店啊，怎么样也不会跑那么远来吃，所以今天来这个地方给大家转转，然后我主要就我们也吃个饭聚聚，庆祝我们考试成功了嘛，对吧？然后这个就是他们家，他们家地方非常大，然后那边的一排都是拿东西的区域，然后主要是地方大，然后空旷，空旷呢有一点好处是什么呢？空旷了就就不。 不热了，你明白吧？主要是某个的东西太热，它又是炭火又是火锅，对吧？超级热。还是一样，这里捞虾，虾捞完了，因为要烧烤嘛，所以会冻的，要放到旁边这个冰池里面。然后这都是都活的虾啊。这个就是应该是青蟹吧？啊，不管什么蟹也是活的，也要去冰冻。然、啊、后这个就是梭子蟹了，或者说理解为花蟹也可以啊，因为我不大会分梭子蟹和花蟹。剩下就是鱿鱼、扇贝。 这个就是毛海、雪海，然后这个是生蚝，那、这个是什么螺啊？我也分不清什么叫象螺，什么叫花螺。还是给大家推荐这个叫“后这个东西啊，后、嗯、再往前就是蔬菜了，这里的蔬菜品种六样：空心菜、包菜、呃娃娃菜，这个叫冬菇，还有哎呦，还有这个青菜的。 有这个身菜的，哎，可以可以，大金太太有。好，自从做了短视频以后啊，就基本上自己先不吃，先给大家逛一圈到底有什么东西。哎，这个短视频做的，然后这个就是肉了，我也分不清楚是牛肉还是猪肉。这个真看不懂这个台文，然后这个颜色也看不清楚是牛肉还是猪肉。这个这个我就不建议大家吃了，这是超市买的。然后嗯，炸香肠，炸鱼。 这个是什么？素酱什么？这个是薯条。剩下就是这个绿色面，泰国很有名的绿色面。哦，这里还有那个烧鸭，这种烧鸭烧鹅，这是鸭还是鹅啊？应该是鹅吧，应该不是鸭。然后咖喱蟹炒饭，就这家东西会比那家烤、嗯、网红的烤虾会多。这个炸鸡、炸翅跟加虾。 然后这家相对来说的品种选择会多一点，包括它最牛逼的是什么呢？它有这个白切鸡，这个就比较符合中国人的口味了啊。然、呃、后这里的话是烤好的，就、嗯、是三文鱼啊，还有马鲛鱼啊，哦，三文鱼，啊、哦，包括大肉串都有，沙爹串，他们就挨个是这样烤的，但不是炭烤的啊。 这里要生腌，这是生腌三文鱼、生腌虾、生腌蟹，肠胃不好的大家要注意啊，这个千万要注意。嗯，我们就一斤到底吧。然后这边啥？哦，这边是煮虾，可以直接煮熟的，水煮一下。这边就是打冰、打可乐。大家对这个感兴趣的，其实怎么说呢？三十九一位吧，好像我记得。 然后就八十块钱人民币一个人，那还是相对来说性价比算可以的。而且它这是它的甜点，你不亚于五星级的自助餐啊，可能品质各方面稍微差了一点。寿司，哦，它西瓜好，它是西瓜好，不是那种很生的西瓜。这个就是，这个应该叫叫叫叫叫叫什么？哎呀，我就叫不出来了。桂圆，哦，这个就泰国自己做的这种甜品，这个是椰奶。 这个是糖水，就超级甜，超级甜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啊，超级甜，矿泉水。这个是什么？六瓶橙汁一百泰铢啊，橙汁要收费。啊，这里还有给小孩子玩的地方。哎，他烤真的好大，这这里。然后这边就是某个他的一个涮肉，那包括这个鸡肉啊、猪肉啊、牛肉啊、猪肝啊，对吧？这个腰花，然、啊、后剩下的这个就水里煮的。 牛百叶啊，什么？包括这个是鱿鱼，这是水发的鱿鱼，然后鸡爪，这还有，哦、哎、呦，还有包子啊！啊，那边就是玩的，这里是要额外付费。然后剩下这里，这个黑不溜秋的我、啊，紫菜，这是紫菜，然后蟹柳棒，啊，这边就是抹个它上面那个猪油，啊，三文鱼。 这三文鱼呢怎么吃呢？我告诉大家个技巧，就是把煮煮熟煮熟了以后把肥肉去掉，只吃中间的鱼肉。哦，这个东西牛逼了，这个这个叫卤煮，哇，这个在泰国比较少见、啊。这个卤煮，大爷，这个东西我超级爱吃。卤煮啊，但不要打太多，反正吃不下，等会再来再吃不啊吃的不够，等会再来。 它可以加这里的类似于这个叫油渣之类的东西，啊自己加，啊，这个卤煮可以。哦，他这里还有乐队驻唱的，待会晚一点，现在可能时间太早了。大家走路一定要小心地上这火盆啊，刚才小胖差点踢到，这个踢到就身上留下个印子了、嗯。那如果乐队的话就会比较吵，但有些人喜欢。哎，虽然不知道这是什么肉，但是没办法，小胖就那么的俗气。 拿个两个比较好拿吧，然后再拿一个平时吃不到的这个烧鹅，看起来不错啊。再拿一份烧鹅。来，烤好的沙爹小菜，加上这个，应该不会很甜，因为这家店相对来说针对的国人啊，老外不会跟泰国一样做的很甜啊。大家注意啊，不要打破杯子啊！刚才朋友打破的杯子三十泰铢一份，你这个卤煮烧脚加三千六。 这个卤煮很赞，就是就是一股这种北京卤煮的味道，你知道吧？好吃啊！好，然后这个我们这个盘子再验证一下，因为要钱的啊！大家注意一下啊！我们拿着拿着就不退了。嗯、在这里啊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啊！这个已经烤了半小时了，就终于明白还为什么只放这么点菜了，因为你烤得太快啊，你吃的也快，这样的话它不亏了吗？包括这个锅。 永远是煮不开的水。好，这个我们就吃完了啊。其实我好好说啊，每次我们往前走走，我们每次吃自助餐啊，必亏，真的真的每次都必亏。就每天不，就每次吃啊，只能吃一点点。然后看上去我们都够整大客对吧？能吃很多，能把老板，能教育一下老板。但每次都被老板教育了，这真的，这个所以吃东西的时候啊，大家要注意，不要觉得自己多牛逼，对吧？我见过牛逼的人多了，真的要吃回本的没有几个。 啊，这当然说，啊、呃。我们吃自助餐的理念跟老外又不一样。我们想的是吃回本，人家可能就随便吃一点，吃得好就一样了。因为我发现这个问题其实蛮严重的，就是我们去吃自助餐跟老外吃自助餐真的心态就不一样，心态不一样。老外去自助餐，原来五星酒店，我看人家吃面的，对吧？而我们就觉得，哎呀，今天我花了两百三百，我要、啊、我要吃回本，对、啊、吧？不吃回本血亏，这是没办法，这个就观念和理念的问题啊。啊，我们吃完饭了也就走走，然后大家聊聊天。 么因为另外一个学员他考 O W 考完了也就走了，然后呃，我接下来还要考 A O W，对吧？然后接下来考 A O W 的话，呃，到时候再看吧，这个视频到底该怎么做？因为目前我也不知道 A O W 到底要进阶学一点什么东西。但目前的话，呃，我现在到十八米，像 A O W 可以到三十米啊。那想三十米的海下面肯定跟跟跟跟十八米又是不一样的啊，这个就很累。 就是潜完水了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嗯，吃好喝好，早点回家，早点休息。因为一般潜水都很早，早上七点多就要起来了，对吧？要去赶船怎么样的，就希望跟大家说一下。然后像这家店的话嘛，我觉得作为游客，大家来体验一下就可以了，对吧？体验一下，至少我吃过海鲜自助了，那就可以了。嗯，就说句不好听的，我们作为本地的，不说本地吧，就是说在这里生活一段时间的人来说。 性价比不高，我们可能就更多的会觉得，哎、呃，就路边哪里吃一点啊，什么就可以了。嗯，去吃这些海鲜呢，嗯，总感觉浪费，你知道吧？可能小胖比较抠啊。今天节目就到这里，拜拜。